破户穴出自针灸甲乙经，是足太阳膀胱经的穴位。破，肺之经也，气也；户，出入的门户也。该穴名意指，本穴出入的气血为来自肺脏的阳热之气。本穴物质和肺腧穴一样，皆为来自肺脏的外输之气，但因本穴与肺腧穴相比，处于更外更高处，气血物质为比肺腧穴更为干燥的阳热之气，属于肺之精气，故名。破户穴在肺腧穴旁边，根据中医经脉所过、主治所及的循经取穴规律，决定了破户穴可以治疗各种肺脏疾病，尤其是对于咳嗽、气喘等症状具有良好的效果。接下来，我们就来说说这缓解咳嗽、气喘之法，刺激破户穴。总之，破户穴对于咳嗽、气喘等症状有着很好的疗效。如果有这方面的问题，您可以经常刺激一下破户穴，会有不错的效果。